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阳明山上。据当地人流传说，这里有一个非常非常恐怖的都市传说。这里的260号公车公定的末班车是晚上10:30，但当地学生说，其实末班车之后还有一辆幽灵公车。据说这辆幽灵公车会在午夜12:00出没，但是呢，不会有人用它来上下车，因为这辆车不是用来载人。据说如果真的见到了这辆幽灵公车，请绝对绝对不要招手上车。如果你真的不小心上了车呢，绝对不要乱讲话，因为若你惹怒了其他的乘客，不知道他到底会对你做什么样的事。回归正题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找这一班公车，如果真的有的话，我们就上车看看能不能拍到什么吧。那现在时间是晚上10:30，差不多最后一班正常的末班车要来了，我们先来迎接他吧。一般公车就是这一班。那我刚刚在车上等了一个多小时，现在终于要接近午夜12:00了，现在11:57，所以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去架摄影机吧。我希望能够拍到一些真的好看的画面给你们。好，不多说，我们赶快去架吧。Go！ OK， 现在大家现在11:59，我们要等最后一班末班车。现在11:59，究竟会不会有末班车呢？在1分钟揭晓。那太白痴了啦！我以为那个是260，结果它是05。那我想说，哦，成功了。那其实我不会吓到，因为我觉得人好多，哦，这里好热闹。对，我觉得这个都市传说一点都不传说。我觉得我们是失败了，虽然证实了这个都市传说，可是却没有拍到好看的给你们，我觉得很可惜。哎，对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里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喜欢，谢谢大家，我是王狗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拜。